歌手黄淑曼 Vienna 最近推出了全新歌曲《我的受保护动物》，今次新歌 MV 更加大玩男友试歌，拍摄 Vienna 的生活，讲述情侣间的甜蜜日常，而着住居家服的 Vienna 表现得非常之鬼马。Vienna 还带埋佢只爱猫 Michi 一起客串 MV 啊！ I love you， 来受我保护，尤其是你多么辛苦也不肯叫苦。新歌就叫做《我的受保护动物》，就是一首恋爱的情歌嚟嘅。咁我自己又觉得我已经够年龄啦，去唱一个恋爱脑嘅热恋中的少女的心声。咁所以我就觉得啊，不如试下一个不同的曲风啦，咁就有呢一首歌诞生咗。会唔会都想俾人保护下咁啊？咁当然啦，你睇我样子都知道我一定系俾人保护噶啦。咁但系我都好想。